在是早上的8点半，这个是早餐。但是因为他们刚上线这个绍兴花雕酒，所以我体验了一下，所以是第一次在这么早的时候就喝酒。我今天的航班本来是上午的，然后我想早班机先走，就提前到机场。哇，这人太多了，我这失误了，不应该走这个柜台，应该走 A 岛，人巨多。他现在连这个值班经理柜台人也很多了。谢谢您啊。然后这个两舱这边人更多了，就全是人。我还是从这边过吧，这边全是人，人太多了。你帮我那个弄一下吗？因为我不是白天的航班吗？我想候补到最早的那一班走。先生，或者先生您跟旁边拍一下啊。你有托运吗？没有托运。那最早的就是7点半喽。对。好。座位是222的，您喜欢靠窗还是过道？选那个11A。谢谢啊，麻烦我知道你这柜台不办理经常。哎，再见。看这个柜台，这全都是人，幸亏我走的那个柜台，要不然的话，这根本都赶不上。今天这个通道柜台人就很多了。我今天太失误了，我就不应该走这边。这早高峰人太多了，这光个安检就花了15分钟，还是应该走那个 A 岛最快。即使坐电瓶车到休息室，也没有这么久。这早高峰真的不应该从这边走，失策了。早上好。好，您查到我们家登记手机通知您，您谢谢啊，我就想吃个那个豆腐脑。哎，人太多了。你咋整的？您这有人吗？我再拼一个，人实在太多了。豆腐脑。先生，我帮您拿一个。不用，我自己来就行了。自己来，你走，我自己来就行。这早上人就很多。好。我刚刚过安检就花了15分钟。没有，我就从那个大安检过的。我没想到人那么多，好久没飞早班机了。对。哎，好嘞。我放前面吧。哎呀，好，谢谢啊，拜拜，哎，下回见。这个首都机场早上实在太繁忙了，全都是人。最后来了都没什么人了。哎，您好。哎，您好。再见。好，再见。好。它贵了是吗？最后登机都没什么人了。好，你好，哎。今天有点冷。我自己来就行了，你别让我。也行啊，我把包放上面。谢谢。您请坐。好。我临时候补过来的。您换个拖鞋，这前面稍微有点凉，马上就关门了。好嘞，谢谢，谢谢，哎。
谢谢，感谢啊。这乘务员肯定看我之前的那个视频，把这个果仁给烤了。而这个烤坚果，它是它的远程头等舱的才有的服务。它这个坚果是乘务员肯定刚刚烤的，它还烫手呢。还挺漂亮的，它这个酒瓶。龙山市。啊，它这个还有国航的 logo 呢。对，古越龙山10年花雕。谢谢。您尝尝，这次我也给您准备了2套。谢谢谢谢。挺漂亮的。这个是它的说明，您要看看吗？哦，我那天看过了。我把那个鱼钩灯给您打开吧。国航现在在精品航线还有国际航线开始供应绍兴花雕酒。我今天体验了一下，你看它这个瓶子还挺漂亮的，有它的这个 logo。这个瓶子还做的挺漂亮的。然后你看它这个酒盅里面也有它的 logo。漂亮，然后把这个瓶酒塞打开之后，这个区域全是酒香的味道，就味道还是有点大的。还可以，就黄酒的那个酒香，独特的那个味道。就刚才您说这个对酒精敏感，还真的提醒了你，就是说这个东西打开之后味儿还真的挺大的，挺酸的。对呀，那你说边上那有旅客，他比如说他也对这个东西敏感怎么办？这个就可能就引发一些不必要的一些纠纷。也是哈。也不知道这个产品上面他有没有想到这个风险。它确实挺大的，我打开了之后，这个周边都是这个味道，可能都会给你们添加一些麻烦。我觉得您提的这个特别好，因为成品刚上线嘛，所以您这么说了以后，我在边的时候我也得注意。我觉得可能是给你们添加麻烦。不算麻烦吧？你觉得应该给我们多添加精力，就是想的更多一点，也是对的。别的旅客说有味道怎么办？真是。他们肯定也想到了。喝酒的人真的很敏感。就您刚才说对这个敏感，我突然间我就想到了。确实是给你们添加麻烦。不是麻烦，这个是您想的比我们还周到。没有，他们肯定也想到了。在这个服务业待着，他们肯定也想到了。回去跟我们领导报告一下，高瞻远瞩。没有，你们得那个遇见这种案例才行。明白。谢谢。好，谢谢。